好，我们现在测试一下定点不动的好处。哦，不管人在旁边啊，做什么事情啊，他们就可以安定的在趴在那边，不会乱动。这就是训练狗的唯一一个重点，要训练的东西就是定点不动。哦，不管人家怎么去动来动去啊，跑来跑去啊，它都不会受影响，在那边趴到睡着了。